这里是北纬三十度黄金旅游带核心区，世界级旅游目的地九江。它的景观奇绝，举世无双。它的自然生态无与伦比，它的历史文化灿若星河。北宋传世画卷《千里江山图》描绘的就是九江。这里是诗意和山水最完美的结合，千载以来，陶渊明、李白、白居易、周敦颐等历代名家巨擘在这里留下了16000多首诗词歌赋，作为我国中小学课本中选用率最多的课本城市，望庐山瀑布、题西林壁、归去来兮辞等名篇佳作已经成为中国传统文化的经典印记，那些飞扬动人的诗句一直召唤着人们前往孕育他们的天地，走进滋养他们的山水。诗是九江最美的风景，是人文圣山最浓的乡愁。在这里有一山飞至大江边，月上葱茏400弦的豪迈，庐山秀出南斗傍，屏风九叠云锦章的瑰丽，有飞流直下3000尺，疑是银河落九天的壮阔，更有九江秀色可揽结，吾将此地朝云松的抒怀。在这里，陶渊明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，营造了理想的桃花源，为每个中国人种下了田园梦。苏东坡曾经似过庐山，不识庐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此山中，是诗人留下的永久哲思。人间四月芳菲尽，山寺桃花始盛开。迟开的桃花让白居易在感时伤春时多了一重慰藉。天生一个仙人洞，无限风光再显风，华章雅韵大笔如传，至美的诗意永远随着云雾在峰峦间栖息。东林净土宗法脉含苞孕育，白鹿洞翰墨书香枕流千年，曹洞宗发祥地云居山一音钟磬，让你静听禅风浩然，或者还可以重温千古名篇石钟山记，看江湖两色，听千古奇音。152公里最美长江是九江的金带，在诗人眼中，它黄云万里动风色，百波九道流雪山，豪情满怀何等壮美。江畔何人初见月，江月何年初照人，一曲春江花月夜又激发了诗人对于宇宙人生的哲理思考。与江涛对话，触摸2200年的历史过往，走过南北朝西省通衢莱山纳谷的通达，走过唐宋江南西道最大的商港的富足，走过明清三大茶室四大米市的繁盛，中国最大的淡水湖鄱阳湖烟波浩渺，落霞与孤鹜齐飞，
秋水共长天一色，寻访大湖胸怀的壮阔，放飞心情，穿行在最美水上公路，抚摸地球之肾，去体验白鹤世界，珍奇王国的蔚为壮观，亦或寻找庐山西海清澈秀雅之美，在千丈叠翠间寻访水中大熊猫之称的桃花水母。旧派浔阳郡，分明四画图，这是江南古城的灵秀。绿蚁新醅酒，红泥小火炉，驻足品味城之烟火，赴一场山江湖城的快意之旅，感知天下江山眉目之地的青绿相拥，与焦脆的萝卜饼，热腾的清汤馄饨，绵糯的陈年风糕，鲜嫩的豆身鱼头，质朴的火炉炖菠菜，融进这座古城的生活日常。回望浔阳的精彩往事，复盘一次浔阳江头夜送客，枫叶荻花秋瑟瑟的时空演绎，重拾万里茶道，鄱湖磁路的繁华过往。山江湖城，诗酒田园，带上它，跟着诗词游九江，在更优美的意境中追寻山水九江的画面感，在更自信的力量里追寻文化九江的厚重感，在更形式的体验中追寻现代九江的幸福感。人生自有诗意，诗意自在九江。